阿妈、爸、妈，啉茶啦。哎呦妈，你搁要倒去房间哦？无是要伫遮起心落命？你坐啦，我有代志想要甲你讲。什么代志啊？我甲永健重新开始啊！阿姨，有话好好讲啦！你这个大巴肚啥到边啊啦？吴佳宇，是不是你伫中看线？妈，甲大嫂无关系，是我甲永健无法度就这段感情放下。阮已经有决心要行落去啊！你是嫌我血也无够悬，搁要逼我变血金？我嫁一个风流的翁婿已经真可怜啦，搁生你一个袂晓想的查某囝，我顶世人当你做啥物囝啊？妈，我已经大汉啦，做这个决定之前，我想了足清楚的。永健，就是我想要牵手家一世人的对象。伊家过牵起的人生，伫工课顶面拄着贵人，伊即摆有能力照顾我，伊嘛会当照顾伊妈妈。而且伊妈妈即届手术嘛真顺利啊，所以我认为这是天公伯爷要互阮的祝福。我希望你嘛会当赞成。我无想要听你搁一直讲，你是有够白目呢？你甲我起！哎呀，妈，你要创啥啦？你唔听我的话，物件看看你搬出去大啦！为伫即摆外口有人收留你，你无倒来遮也不要紧啦，行啦！哎呀，妈，你看冷静的啊！我真冷静啦，我应该讲拢讲，你就是不爱听我的话。你即摆物件看看，我当作无你这查某囝啦！好啊啦，莫对查某囝起下人手啦！你莫插手啦！你查某囝面头前，你讲干啥？我生你嘴皮我拢教，送你是送啥？查某囝就是你生出来的啦，才会有优看优，甲你同款啦，想要创啥就创啥啦，完全无顾我这个老母啦。我的翁婿我无法度管，我的查某囝我敢袂个教。你即摆赶我出去哦，即时赶我出去！李主，你莫讲闹我啦，我哪有伫闹？妈，你顾囝顾孙，你敢有顾着我这个新妇？什么时阵你会徛伫我的立场替我想？袂清凉，袂散散，袂遮面互我看，毋是事事行行拢叫伊忍来。你敢唔知影你家己问题？你逐项代志拢爱有彩，就算你有理，嘛互你两个无理啊啦。毋是我无爱徛伫你边替你想，是你的做法伤过偏激，我无法度认同。我真无简单，才甲珊珊扣放转来，都是为着要互你母仔的关系好好。啊，毋过你无尊重我的好意，搁要来赶出去，哪有你这种的妈妈哈？明珠，你若逐项代志加体谅别人一下，你甲厝内底每一个人都会减少真侪冲突。你应该好好想看卖。搁算你安尼讲，我嘛无法度接受珊珊甲金永健斗阵啦。我搁看金永健，伊的代志有偌顺利啦，伊妈妈的身体有搁较偌好。明珠啊，你莫想要我袂来哦。是啦，阿姨，你大这年纪伤害到你甲珊珊的感情，先莫遐尼坚持，先观察珊珊甲永健的交往，不得看你慢慢就会困难永健啊。等无一讲啦。妈，你创啥？你甲我起来！妈，我拜托你，我甲永健一个机会好不好？
你为着金永健甲我跪，我唔是为着金永健，我是为着咱母阿囝的感情。我真正甲你参加上起来，妈，我拜托你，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甲你做主，好无？凊彩你啦！你要跟什么阿里不达的人交往，随在你啦。我看你敢会嫁人比我较好。那苏醒路要入门，一定要照我的意思。啊，若无，你想都莫想啦！妈呀，也是无爱接受我的决定。啥？阿姨还阁有别件代志伫烦恼，你互伊冷静一下。只要你甲永健稳定交往，永健能得到阿姨的信赖，阿姨早晚会放手的。是啦，用这个妈妈手术顺利，咱大家有闲找一个时间去看伊。青龙，你看咧？好。卡斯和明珠发现我甲宝秀的过去，那呢，珊珊甲永健的感情是要安怎处理呢？珊珊要甲金永健斗阵，我无法度动。啊，毋过爱我支持因，做袂到。你的态度我真清楚，就算我开嘴，嘛真歹改变你的想法。就亲像我讲的啦，你唔通拢用家己的角度咧看代志啦。你若愿意小让一步，大家拢会较轻松，你家己嘛会。